又到了称体重的时间。最近没有变胖哦，是有在努力控制体重的小猫。谁家小猫又在暗示范范？减肥小猫可以吃不易胖的罐罐和自制，最近也在尝试小猫饭。以前的冰箱分区比较少，宰的肉容易串味变质。最近换了东芝小白梨冰箱，分区合理，果蔬肉类都有单独的存储空间，分装好的肉放进速冷冰鲜室，独立软冻保鲜。我平时爱吃的水果放在雾化保鲜室，可以储存更久。往制冰机里加点水，等60分钟就可以冰块自由了。白色搭配胡桃木纹也是小卷同款美拉德配色。收纳完冰箱，给宰热个肉。谁懂啊？冬天